这个笼子，找大马了。降速不行，降速不行。你的外头的线，他们那个底线怎么弄的？啊？他们那个底线怎么弄的？底线？啊。你给人家安装去，人家不得死死啊？你死这个方面，他就能。底线不是就这样吗？这个我们出来安装，那就是不会再。我操！你卷人家怎么弄的？这个有的。